乌兹别克斯坦人明明都是高鼻深目，没想到也有东亚人长相的民族，他们就是东干人。这支民族是清朝同治年间从陕西翻越天山抵达中亚腹地的。在这160年的时光里，他们都经历了什么？现在又是怎样的意识形态呢？这一集雷店长就记录一下东干人的真实生活。首先，我在塔什干联系到了白岩虎的后人白东山师傅，让他带领我们走进东干人的生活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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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你会说是陕西话？是陕西话？我就是陕西人嘛。陕西人啊？哦，你这个话是祖传下来的还是自己学的？那祖传下来。祖传下来的。那个时候在这，哇，讲言。你上学嘛，现在这个俄语也学的不错，可是家里不干涉俄语。前往塔尔齐克县的东干村途中，白师傅讲述了东干人是如何从陕西一路迁徙到中亚的。翻前山的时候，往第二地市走的时候，大概有六七千人。那一年那冻生的很，四千多米高嘛，雪下的多的很。对，下河都那个人的设计师，走到那个女人们，很多女人们都是那个小脚嘛，小脚、哦、所以光把这山一翻过来的50%没有了，字儿也没有了，枪也没有了、啊、子弹没有，可是那个刀也老了，刀也老了，跟白岩虎一旦来的大概过来人是3314个人，到个马市啊，突然从你上面几百万已经四级打了。白岩虎是在清朝同治年间1862年到1870年内忧外患的条件下出现的反叛首领，后被左宗棠击溃，其中一支回军逃至当时俄国七河地区，两次迁徙近10000余人，经过百年后，这批回族人的后代成为了多个中亚国家的民族一员。所以我们7岁才学的俄语，7岁才学的俄语，然后把中学毕业，然后大学的时候学的乌兹别克。第一次去回去就说，完全不一样嘛，跟飞机一出来吸一口气，就像气味都不一样，故乡的味道是吧？故乡的。现在我们跟那个白老师呢，一起来到这个东干人的这个村子里来看看啊，当地鸡、当地的鸭、当地的羊，进来了。好，你们好，你们好，一肚子陕西话，一肚子陕西话。当我见到这些东干人时，他们的长相和陕西人完全一样，很难想象160年来陕西话作为母语，他们完全传承了下来。几个人在这？应该是四个人，咱待着不放脚。哇，大家听到了吗？是不是很亲切啊？地道的这个陕西话啊，然后他那个陕西话这个后鼻音很重啊，这都是这个。回族的扎的一些什么算油香还是果子呀、啊？反正这些，啊，这是麻叶子、麻花儿。啊，麻叶子、麻花儿啊，啊，不错不错，谢谢。六个娃，2个儿子，4个女婿。天哪，这太地道了，正宗的陕西。21个孙子，22个徒孙子。您今年多少岁啊？77了。一部分人现在当翻译，这个在中国就大概70几个人，他们都说实话很富有的，他们给的工资都给的，你给多少钱？500万差不多，500几少。你是会说乌兹别克语的啊？不会，那只会说俄语吗？而且只会说陕西话是吧？那为什么不去学习那个乌兹别克语呢？没有学啊。他们在这个水里面洗，这个水干净吗？这个水干净吗？干净的啊，干净啊，干净啊。大家看啊，现在雷县长呢就来到这个东干村的这户老人家里，然后呢，年轻人估计都要到外面去打工，所以留下来的媳妇儿啊，这个还有这个啊，老人家都在这边生活。好水。这个没活的，做人家净水。干净的啊。干净。哦。我很难想象，那你们喝做饭也用这个水吗？做饭用这个水。煮饭不做那个有那个啊，哎呦那个压的啊，露那个井水啊。现在你还做礼拜吗？做那个奶妈子吗？做奶妈子啊，奶妈子做的啊。做奶妈子不得成啊，做奶妈子，因为这边的风俗就是这样子啊。误会哦，是吧？误会哦，误会。
那肯定就是凌晨就得起来做了，所以很多老人就睡不着觉，就那个时候就要醒来，被子都叠好了，然后呢脸也洗好，然后就等着开始做饭什么的。所以我就说，嗯，怎么说呢，当地人呢，因为宗教也赋予他们一些规律的生活啊，这也有他的积极的一面。你的那个你老公去哪儿了？你丈夫就是在外面工作吗？这原子都和你一个这给他念你那个啥名呢？兰州、啊、同学们欢迎来到乌兹别克斯坦观看舌尖上的东干。现在呢是有这个160年历史的东干村村民呢给大家呢表演这个混合了这个突厥料理啊、然后这个俄罗斯料理、前苏联料理以及这个回乡料理的这种风格，在融合了这个陕西西安的这个灵魂，那么你们这种什么样的感受，就是现在大家看到的感受啊。老人家给我准备的是臊子面，臊子面是陕西关中平原及甘肃陇东地区流行的面食，臊子就是肉丁的意思，但是到了中亚，臊子面却变成了拌面的形式，如今拌面已经成为了中亚以及乌兹别克斯坦的一道名菜。白师傅认为，拌面正是回族人带入中亚改良后的结果。哇，这个他们老奶奶在家正在做这个拌面，然后他们把这个面呢都已经在那个碗里面都已经放好了。这菜到这儿了。来，我替大家来尝尝这个冻干人给我做的面条。这是臊子面是吧？啊，臊子面。啊、哦、好哇。嗯，是把这个西红柿用的是淋漓尽致啊，一股很香的味道啊。对，老奶奶也姓白，对吧？我二姐是咱家扶头发的，蓬头燕尾这个新娘的头发都是她。蓬头燕尾是东干新娘出嫁时的发型，它完全保存了晚清陕西甘肃一带回族妇女的发型，就连服饰也完整无缺的保留至今，身上每一个图案都有它的寓意。从某种角度上讲，东干人保存了中国回族100年前的形态。再见，走了啊！以前就是一个梦想，想去盖一个那个牌楼，想盖一个牌楼，15年以前已经把这个画设出去了，然后有些人给咱想帮忙，一会儿收点钱盖一个牌楼，写一个中国的。乌兹别克啥呀？乌兹别克话，东干嘛哈嘞？然后中文陕西村，想把这个话，已经在中国朋友们已经给他去把那个拍楼金的样子给他打发过来，大概要三十七万人民币。白老师呢的毕生的心愿呢，就是在这能建一个大门，这个大门就是一个牌坊，上面用乌兹别克斯坦语跟这个汉语呢同时写着这个陕西村啊。曾经东干人都会说汉语，但如今会说的只有40%了，所以白东山师傅创建了乌兹别克斯坦东干文化中心，他希望能够众筹到30万元建一座牌楼，让这个100多年的村子有一道门，告诉中国华人进村的路。乌兹别克斯坦的东干村，当地人祖祖辈辈都说中国陕西话，最关键他们有很强的中国归属感，曾经还有一段时间拒绝学习俄语。那么带着疑问，我们继续走进东干村。哎，萨拉阿梅空，你好。陕西话会吗？陕西话啊。嗯，陕西话。你将来想做什么？我玩钢琴去。想做这个糕点师啊？你多少岁了？我16。你们现在还吃肉夹馍吗？肉夹馍这不没有，但他们不知道这个东西是吧？可是粥呢，锅盔，锅盔可以，锅盔里面加就可以放进去啊。想不想当啊？陪着陪着我去。啊，当。他想当。想当？哎呀，这好工作呀。翻译。翻译啊，这个听。可以。工资很高。可以。工资高啊？你多少岁啊？13岁。13岁啊？哦，也很好。你们现在学校教几种语言啊？在学校里学什么语言？教是乌兹别克语。乌兹别克语啊。英语啊。俄语啊。中国话。中国老师也给你教过汉语是吧？啊，教过。哦，那挺好的，怪不得你这个话跟陕西话还有点区别。是说的是普通话，说的是中国普通话，是对吧？对吧？哇，他们东干村的村民啊，就是
在那边就是在大棚里面，塑料大棚里面种那个蘑菇啊，那蘑菇要种在那些种在一个物体上，把它要有的是木头，有的是那种草，反正要长出来。原本东干村村民以种植棉花为主，靠天吃饭，但是他们也有着致富梦。后来在中国大使馆的帮助下，种起了蘑菇，也算走上了农业科技致富之路。这也许就是他们对中国有归属感的一个重要原因，始终能够得到强大的华人群体的沟通和帮助。这是蘑菇，九七年，李金大使来，都在这村来的时候，问我，我是文化中心主任嘛，说需要啥？我说现在这儿，种菜。利润很少，种水稻也利润很少，干啥些也不知道，能不能把这个蘑菇教一下？实际上是第二天已经是打发过来的，那个咱家就给在这个村里把种蘑菇的这一把手教会了。这蘑菇好像很大，我就不管它了，肯定是能吃的。哎呀，就这么摘下来哦，也不用剪了剪啊。哎呦，一掰很轻松下来了，我这么，对吧？这可以的啊，可以，是，对吧？这个大的应该就是能吃的了，这个可以，我给大家说，我现在完全没有感觉我是在乌兹别克斯坦，我觉得自己就像在中国西北的哪个村庄似的。一方面大家生活习惯很像，长得也是一样，然后说的话也是一样的，但是这不一样的是他们可能会说多国语啊。不，谢谢。哇，大家看啊，这些蘑菇长得真的是一个个都特别匀称。在新时代呢，你也是背负着这个东干村的这个重任啊，能够振兴这个东干村，并且那个弘扬这个陕西的文化啊，中国的文化，所以做出很多努力的啊。我给你30万，给你巴扎的钱，拿着。哎，你拿着。我的也是。拿着我再会我还得来。谢谢。等你再过5年，今年你看，法医毕业了，来我找我头干活，一个月给你2000多了。为什么？叫东干啊，网上我查了查，大概呢有很多种说法哦，说法很多，说法多。可是我来这跟这50年里，我把这个看，就是，1769年、1770年的时候，就是乾隆皇帝把中干打败，把新疆不是拿回去了吗？拿回去了。从一港口里搬来人嘛，搬来人要供应兵，所以汉回搬的多，从那儿搬来的，把这个东干人，把这回民多一大部分都是跟东甘肃啊，这个到了当地人，给当地人说什么，我们是东甘肃来的嘛，特别还有是还是就是个叫宁夏，其他也平凉，这都是那个甘肃的那个东边吧。在这里研究了一辈子东干文化的白师傅认为，东干人不是东岸人，东干的发音就是指东干。1870年、1770年已经这个东干这个词已经出来了。已经出来了，全这个国小人民用这个词儿，然后又那个时候说这个东南来的这个呢，完全不对这个话，这个东这不是历史家，不是人类家胡说八道，所以把人家倒糊涂了。雷店长并不是没有读这段东干人的历史，而是这段历史发生在清朝，当时人们的生活方式都不一样。所以根本不想展开讨论，但是真诚的白师傅还是想给我分享一下他对于这段160年前历史的观点，那我们就听听吧，就当给白岩虎后人留一段影像资料。跟白岩虎，你知道你的历史，是不是？同治元年，朱大爷，谁都管不住，可是回民里头有阿洪都有房，咱不是才说的房吗？管你，有什么管？阿洪谁在个房里？谁抽大烟把你赶走你？把市场也卖了，把油了马了废了，把房卖了，枪卖了，把老婆也卖了，把孩子们也卖，那个慢慢皈依三教。这个50-60年里头，一哈多少汉民皈依三教，一哈人口涨得300多万的陕西啊，我都谁嘛？
都是很明显的。白岩湖把几多少那个刚性桂林三角的海面，他们干这个事儿不对的事儿，把多少啥河水明出去了，它都是白岩湖的那个堆里面嘛，它那个冰里面，所以说海白岩湖啥的人，把女人啥的，把孩子们啥的，把老人啥的，把村里房里烧了。白岩湖的目的是啥？把清朝灭了，把满洲、满朝给割了，把海面的种族又复生起来。又复生起来，不是是这从水外头来的这个这是彝人嘛？满洲来把这个在一中国的古老中国文明把这中国的这儿。中华民族英雄左宗棠抬棺收复新疆，赶走了白岩虎后，这批东干人在中亚也没有完全被当地民族重用。但如今新丝路的建设使得中亚各国陆续开放经济，东干人赶上了新的历史时期，他们参与到华人的创业当中来，靠多国语言的优势为华人打通中亚做出贡献。这是那些三季的孙子啊，孙子啊，你学什么的？实验剧。十年级，十年级是中学是吧？中学。哦，中学。从中国来的朋友，你有吗？从中国。给带来的有吗？没有啊，那他们都认同自己是中国人是吧？你觉得自己是中国人是吧？嗯，宅基人。是宅基人，是自己人。啊，宅基人。宅基人。哦，叫宅基人哦。东干人。对，我们还得要自我翻译啊，宅基人哦。那，你也是陕西人吗？陕西人啊，三晋，那你现在等于是乌兹别克斯坦的对吧？嗯，我一点都感觉不到。然后我觉得他就是那种，那个一个中国什么陕西或者是甘肃宁夏那边的那个老大爷那种感觉。对，就那个身份证我能看就看看吧，给大家看一看。你发出来，可以啊。11岁，方便就当天。所以我们国庆节，年年过国庆节，年年过春节。那个时候我们把使馆人把企业家们都叫来。都叫来了。都叫来我们这儿吃了喝。吃了。敲黄穿盖。这个大哥呢是58年出生的，大家看到了吧？他是真正的这个乌兹别克斯坦人，来你拿着。啊，你看得很难堪。臭的很不是说美的很吗？拿着乌兹别克斯坦的身份证，始终教育后代自己是中国人，以后要回到中国去工作学习，这些都是东干老人的梦想，东干人后代也都照做了。之后我们来到白师傅位于塔什干的家中，了解到他从80年代开始就收集东干文化，汇编成书籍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到这个白老师的家里面啊，就来看看他的楼。他家的楼让我想起切尔诺贝利核电站。白老师，你家的楼是苏联时期盖的吗？对，八三年。83年啊，有人吗？对，有人啊。请进。那鞋得脱到这儿。哎，你好，你孙子是吗？对，我孙子。哎，你说这个中文说的也很好。那你的这个中文后来自己也学了吗？对，自己学的。自己学的。对，工作的时候，我还没去过中国呀。啊，是吧？对。哎，你关键是你觉得你是乌兹别克人呢，还是你是中国人呢？你觉得中国人呀？中国人。是中国人。为什么？这个问题很复杂，就是你为什么会觉得自己是中国人呢？我们家里就是吃中餐的。对。哦，炒菜，拉面。对对，东干人都认为自己是中国人，就是我来到东干这个地方的一大体会啊。就东干人的婚礼是这个吗？就这张照片。对，很像啊，就是感觉还而且是苏联风格的。哎呦，那你家今天做的不就是这道菜吗？对吧？对，臊子面对吧？这是89年出版，还有一本，还有一本乌兹别克家庭的照片书。眼前的文字看起来是俄语，实际上大部分是用俄语西里尔字母拼写的陕西话。会说陕西话的白师傅也只会100个汉字而已，很难想象东干人就是这样在苏联时期记录了陕西方言。东干人的一些游戏，你看，这是那个韭菜花，救兵，衣服，就是那个到二十几年啊，一九二几年的时候，东干人的服装啊，当时东干人的衣服跟那个清朝人一样，都是一样的、关键是他不是，我只是觉得没有盖头。那个时候这个宗教不太那个，
不太那么严。啊，不那太没严了。你看这个衣服，你看这个，这个也，这是那个耳带结，就是那个一层热喉结，这是宁夏结。好，这个啊，大概是宁夏的娃样子的。哎，那么就是苏联时期，穆斯林是保守呢，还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？苏联时期的穆斯林保守啥意思？保守就是裹起来，就是苏联时期穆斯林需不需要裹得严严实实的？然后呢，也都挡得很严。需不需要？这个以前回民完全没有包裹吗？没有包裹。在中国这些面积从未，十九世纪、二十世纪，其实到这个苏联垮台，开始。苏联时期的那个东干人生活的怎么样？就是那个时候是一个很富强、很向上的一个状态呢，还是一个大家都过的日子也紧巴巴的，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？这个是实话，就是肯定苏联的时候，生活完全不错。不错，苏联时期生活不错。这都在于勤劳一个民族嘛，对不对？农民。征集无劳的菜嘛，水稻嘛，都需要，市场人民都需要的多嘛，都需要，所以咱的说话的庄稼随便都没，所以没问题。其实东干族呢，在这个乌兹别克呢130个民族里面算是一个非常小的民族，现在只有5000人，非常少，在乌兹别克呢，但是大量还是在这个哈萨克斯坦和那个吉尔吉斯坦。但是呢，这也说明了这是往西走的最远的了，就是在乌兹别克斯坦的这个东干人也是往西走的最远的东干人了。老人告诉我，东干人之所以坚持世代说陕西话，还曾一度拒绝学习俄语，就是为了有一天能重归陕甘故土。如今东干人作为一支在中亚经济地位较高的社会力量，将自己全身心地加入到新丝路的建设当中来。在大使馆和华人的支持下，西北高校也每年都开设东干人留学生班，续写了东干人百年的回归梦。本片我只记录了东干人的生活现状，但是我认为我并没有资格用今天的眼光去评判160年前的历史往事。归去丝路满目星，共襄盛举续华章。愿中亚各国与中国共同繁荣稳定，愿中华民族伟大复兴。告别了东干人，我的冒险之旅又将开始。乌兹别克斯坦是玄奘西行的最西端，铁木尔大帝缔造了乌兹别克斯坦的辉煌。下一集，林县长寻觅这些神秘的话题，聆听中亚古道的梵音与驼铃。